虎扑10月29日讯切尔西4-0战胜克拉斯诺达尔的欧冠比赛后，本场比赛首发的奥多伊接受了采访。奥多伊为蓝军打入一球，他说，任何进球我都很高兴，我想继续进步，获得更多的进球和助攻双引号，这对我们来说是一场出色的比赛。我们开局不错，我们从一开始就非常努力，我们融入了比赛，抓住了机会，作为一个团队在进行防守和向前冲。鉴于我们集体的这种表现，我们配得上取得进球，也配得上比赛的结果双引号。